公司的同事，一起过个节。好热闹。谢谢。哎，各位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的朋友，也是我的小老乡严小晨。嗨，节日快乐！节日快乐！你们好，节日快乐！你不是让我来体验一下工作氛围的吗？休闲有的时候也是工作的一部分。别看了，喝酒吧。嗯。看来我们公司多了一个常驻 VIP 啊。节日快乐。那不就是个小朋友吗？你不用这么在意吧。小朋友，乔总也认识啊？那我也去认识一下。哎，不需要。嗯，为什么？不习惯。我没有参加过这种场合。那边安静一点，要不我们去那边。好啊好啊好啊。来，节日快乐啊。好，节日快乐。来喝。喝一杯吧。喝酒吧！哎，别来了，节日快乐！哎，过来，节日快乐！来，这边拍张照，来，来了，就不喝了，我真的好，过来喝酒吧！来，我给你拍一张。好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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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你啊！好，不错，不错，不错。乔总，恭喜你啊！你成功的让我对这个小朋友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